好健康，健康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的健康好朋友林官。讲到健康哦，国卫署的统计资料，这个国人平均哦，每不到五分钟就有一个人罹患癌症，而且呢，连续13年癌症第一名就是大肠癌。那大肠癌真的是吃出来的，而且很多人哦，事实上哦，你会发现哦，每一次做大肠镜检查哦，哎，就会发现哎，怎么去年才减的息肉，今年息肉又长出来了。事实上，这个真的跟哦长期的饮食、跟生活习惯，还有肠胃道的保健有关系。那怎么样健康管理处理好这一个肠胃道的健康呢？待会这一集健康好生活就要跟观众朋友来分享。好，今天陪我们一起分享的有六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肝胆肠胃的专科医生好朋友萧敦仁医生，是您官好，大家好。再来是嘉义科的医生好朋友陈新梅医生，大家好。再来是皮肤科的医生好朋友赵忠明医生，大家好。再来是中医师的医生好朋友周伟伦医生，各位大家好。再来是料理好朋友阿芳老师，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哲松师傅，大家好。好，我先问一下萧医师哦，哎，真的大肠癌连续13年拿冠军呢。那主要的原因哦，这个台湾尽管是美食之都哦，但很多人哦，就是因为太多美食诱惑了，长期外食啊，饮食不健康啊，哎，久而久之哦，肠胃道的毛病哦就发生。没有错，那个大肠癌确实是对台湾来说非常重要的一个癌症哦。只不过我想把我们的资料稍微再更新一下哈，因为我们今年是2021年嘛哈，那每一年其实我们的卫生署就是我们的卫福部哈，它都会在6、7月的时候公布前一年的一些统计资料。那今年21年，所以最新的就是2020年哈。我们看十大死因第一名一直都是癌症。那我特别记得是他从民国71年开始就是十大死因第一位，一直到现在39年他都是第一名。我特别记得71年，因为那一年我大学入学，那一年开始我们整个疾病就改变，这是慢性病最厉害。所以我们看右边十大癌症呢，十大癌症因为第一名是癌症嘛，那十大癌症死因第一名是肺癌，第二名是肝癌，第三名才是肠癌哦。可是刚刚您官一直讲说，大肠癌一直蝉联，是一直是罹患的第一名，它是罹患第一名。那这个是13年，但是事实上这是18年的资料，所以我们只要 update 到20年的话，是连续15年大肠癌都是发生率的第一名。对，所以它发生率是第一名，可是死亡率是第三名。那表示它控制的好的话，是有可能哦可以改善的。没错，意思是说它没那么。他们没那么坏，你只要早一点发现它，事实上都可以治疗的，就怕说你太晚发现，所以像现在我们国健署呢，我们一旦满50岁到74岁之间，每2年就可以做一次的粪便潜血，其实一有潜血反应阳性，赶快做大肠镜，那找到的都会是很早期的肠癌，那就很棒哦，所以我们今天讲大肠癌，我不免就会想起这个我们贺一航贺大哥哦，演艺圈真的很多哎。对，他是在2019年，因为大肠癌转肺部哈，因为转移到肺部就过世了哈。那因为他事实上2011年就得到大肠癌，那我记得在2016年的时候，我跟他有一次在有台的节目一起录影，就在聊大肠癌，那聊一直聊说，因为我们第三期事实上理论上要做化疗，可是他说他没有做，那我们一直以为他是第二期，原来后来才知道他是第三期，但他坚持不做化疗，所以他开完刀以后就离医生而去。他什么化疗都没做。那真的是很可惜，明明是还在第二期，早一点做化疗，可能贺大哥现在还可以在节目上，还可以带给我们很多欢乐。很可惜就是没有听医师的话。结果虽然是二期，但是最后还是在2019年就过世了。那我们现在讲到说大肠癌的危险因子，那一直讲说烧烤是一个大问题，油炸是一个大问题，还有腌制品。这些非常厉害的，这些都是大肠癌的致癌因子。当然一个我们有时候讲红肉也是啦，那其他像遗传体质、
特殊的病史、生活习惯病，这一些就是大肠癌的危险因子。所以我们在今天把这个食物控制好，可能对大肠癌的防治会有帮助。对，真的，而且新门医师要提醒哦，肥胖跟遗传哦，真的跟大肠癌高度正相关。对，我们来可以探讨一下，因为其实刚肖医师就有提到了饮食这件事情会对大肠癌的风险是会上升。除此以外，还有什么风险呢？其实我们还是必须说，大肠癌跟基因还是有关。好，所以比如说家族是有人有大肠癌的病史，或你自己以前就有发生过，可能只是小的癌症病变零期一期哈，或者是你自己本身有些特殊的基因，它会造成你整个肠道里头充满了息肉，这种情况当然对大肠癌的风险都是有的哈，肥胖也是有的。但我其实想提的是另一个东西，叫溃疡型结肠炎。好，溃疡型结肠炎顾名思义，它就是代表你的肠道其实很多地方是不停的在溃疡跟发炎的状态。那为什么会特别提这个呢？因为它的症状，很多人甚至我有病人哦，他当时后来是因为我觉得他的状态很特别，我请他一定要去做大肠镜，拖了很久，因为小朋友要出国，然后那时候疫情嘛，居家隔离等了大概将近一年，就一坐进去，哇，全部都是新旧溃疡，溃疡性大肠炎。可是他的症状，他觉得他没有症状。什么叫溃疡性大肠炎？就像我刚刚提的状态，所以很多人的症状是像什么呢？腹泻，里急后重，就觉得肚子痛，然后上完厕所可能会舒服一点。比较严重的，他会在你的粪便有看到黏液，或者是有一些血液反应，甚至有些人是直接血液指数里头看到贫血。然而如果你听到前面的腹绞痛啦、腹泻啦、里急后重，其实它跟一个现在的文明病很像，叫做肠燥症。对，所以很多人其实是会忽略它的。我们之前就有一个病人啦，其实他是后来在跟我们分享这个事情，他是一个算是一个国际交流的主管哦。那这主管他从很年轻开始，他就有这种，他都说他叫做肠燥症。他肠燥症严重到什么程度呢？他一天可以上十几次厕所。好，那他甚至到后来是为什么被人家叫到医院去看诊，是因为他每一次开会的时候几乎都在马桶上，就他已经几乎没有办法，这样已经干扰他的生活了。对，然后那时候一开始他就觉得可能吃益生菌啊，可能稍微调一下肠道就好，可是因为状态不是很显著，最后才去找肠胃科，然后去做大肠镜。一坐进去，医生跟他说：“你这个不是一般的那个肠燥症，他这是结肠型溃疡。”那这种结肠型的这个结肠炎哦，其实它实际上就是一个癌症会发生的因子。所以那个病人他其实算是一个照顾自己的，他只是以为他是肠燥症，而没有去轻忽这个问题。所以我相信观众朋友很多人其实是有觉得自己有肠燥的问题。如果你的肠道状态一直持续没有改善，虽然它发生率很低啦，我建议你还是安排一点时间去做一下那个大肠镜，确认一下，鉴别一下你是属于哪种疾病的状态。真的，那接下来我们阿芳老师就要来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哦。刚刚讲哦，这个肠胃道的毛病其实靠吃可以改善，对。可是现代人小家庭为了方便哦，要么就外食，要么就是直接现成的买买。现在的调理食品，对对，所以我今天呢，就是说，我们宝岛是美食之都，可以吃到，然后我们爱吃什么，像欢乐的时候会吃麻辣锅，对，所以就刚刚林官说的，我们会方便外食，然后呢，方便的食物，然后再结合我们爱的食物，可是我要把它健康化，所以我今天呢，用了，不管你用的是调理包，或者是你可能去外食店，你要买一碗牛肉汤或牛肉面都可以。记得，请你再走到隔壁的那个有卖蔬菜的超级市场去，把那个很多的膳食纤维买回来。那我们今天变身一个方便蔬菜版的麻辣锅，所以我觉得没有太难的概念哈。所以你可以看到，我现在就放。我们先爆的是姜末、蒜末，对。好，然后在这里面我放了一点点的这个辣豆瓣酱哈，它有一点点的基础的川味的这个风味，放一点点的酱油膏都可以，不要多。好，我们在这里面炒香，油脂不用多哈，适度就可以了。好，然后呢，香味出来之后，我们往里面来放一点清水。好，我们刚刚那个辣豆瓣酱一炒，那个酱香就超香的。对。酱香就出来，然后基底这个清水，然后呢，我们现在煮它的同时，我们就把我们比较丰富的膳食纤维，比如说我们吃面，它会是淀粉，对。那我今天就是走到那个方便的超市里面，就拿了两包的黄豆芽，那它其实我现在放进去同一同煮的时候，它的概念就是。你牛肉是不是要吃面？对，那你一家吃，你面收起来吧。豆芽面，对，骗一下那个口感，对，是看起来一条一条的，还有饱足感。对，因为豆芽你也是要咀嚼嘛，那你一直咀嚼，你就比较有饱足感。对，它就很有饱足感。然后再来就是，
很多人可能外食店你切面啊什么的，你会有缺的。你可以看到我今天有放了木耳，直接先放进来，然后呢，马铃薯切片，对，好，这也是吃麻辣锅，对，其实吃麻辣锅最缺的就是膳食纤维，为什么？因为在外面的麻辣锅上面会有一层油，对，那你当你的那个蔬菜下去，上面挂满了油，那个辣度一般人是没办法接受的，对，可是我们可以用蔬食的概念，然后呢自己在家里面做比较清爽，对，然后再来放一点金针菇，都是在那个走一趟，超级市场，超级市场，甚至现在有一些便利商店也有这种比较简单小包的一些蔬菜。那就发现我就只有一点点的辛香料爆香之后放上来，好，然后呢，在不管你买那个你隔壁楼下小店，你买牛肉面的时候，豆干海带，应该会切个海带豆干，对不对？我不敢相信你这样大杂烩豆干就可以下去。对啊，那现在还没有点蛋白。对啊，对，那海带，一个十块啊，就买三个，好，放下去。对，这样子是不是排起来你就觉得哇塞，这个去点火锅你还可能舍不得点这么多料，可是它其实买起来很方便。那这时候我们在家里面最缺的没有像就是那个滋味的浓厚，那我就用这样的方便的调理包打开来。它已经是那种，比如说，煮的时间够，然后经过了高压灭菌，或者是那个小吃店的老板已经帮我们把那个汤头。对。哦，就是这个牛肉汤。对。好，我觉得现在因为疫情期间各式各样网络宅配的冷冻的已经好的料理包真的很多。对。可是你如果直接这样子吃牛肉，吃牛肉面，然后就是一个肉跟面，你的膳食纤维真的不够。对。然后这个吃法真的是一个新的变化。这样子就很方便的。然后我们把它盖起来，它一煮滚，基本上我们再配一点绿色的蔬菜，就算很好吃。对。但是我们在家里面，我们说做菜的那个氛围，就是那个样式也要很像，那就是在新香料的使用，我们往往跟不上那个餐厅的师傅。对，那我觉得川味就是最重要的经典，就是干辣椒跟花椒，这双椒。好，那我们可以适度的运用，因为如果煮很多，又回到了我们外食的那种风险。那其实我们可以换一种方式，就是现在我放在锅子里面一点点的油脂，少少的油脂，少量的油脂。对，然后我们的丁香的部分，我们用一点点白芝麻油来辅助。然后现在油开始在热哈。对，我们把这个，好，我们把干辣椒稍微水洗漂洗一下。对，先稍微水洗，不要太早洗，太早洗它就会变成湿辣椒。对，你又炒不香。好，然后这样子漂洗之后，然后入锅。对，所以你要做那个麻辣锅的麻辣的油锅香。对，一点点的锅香，最后是漂在那上面。对，好，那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把那个水炒掉。好，然后就会变成香味。好，那这个拌炒炒香的同时，请教一下赵医师，刚刚讲肠胃道的健康事实上很重要，而且有些时候肠胃道不健康皮肤也会受到影响。对，其实我们皮肤事实上看大家都是表面嘛，但事实上其实皮肤看到内脏的东西就像是以管窥天这种模式。为什么呢？我皮肤的表面可能是一个小小的征兆，但这种小小征兆在皮肤来治疗上它看似简单，但是最怕就是内脏出了问题我们不知道。在我自己门诊中其实发现不少的皮肤病人，事实上其实它本身内在问题，但是往往却没有发现到。那最主要我们常说，像我这一个病人56岁一个男性，他本身在脸上长一颗，很快长一个很大的一个，我们说一个肿瘤了。那肿瘤来讲话，看起来像一个火山口一个爆发一个肿瘤，长的就是我们这眼睑的这位置这个地方。那这种肿瘤快速又长大的话，我们大概来讲从外形就可以知道它可能是一个角化的一个棘皮瘤。那这种角化棘皮瘤来讲话，它可以说是一个癌病变的前兆，但是也可以是一个良性的这个皮肤病灶，可是要去小心。那我们就把它切掉，化验之后它的确是还没有到恶性的程度，可是呢8个月后它又来了，在其他地方又长了同样的一个症兆的这样的一个皮肤的病灶，我们就发现很奇怪。照理说假使没有问题，单一的皮肤病灶照理说应该会隔一段长时间才长，它这么快长可能是有其他问题。那我们就发现它其他地方的身体有很多一颗小小的这所谓的一个皮肤的一个肿瘤，有在眼睑上面也有。那我们也做了化验之后发现是一个
所谓的皮脂腺瘤。大肠癌90%是从大肠息肉长过来，假设是腺瘤的话，以后变成大肠癌的风险就大。当时选了大肠镜检查的时候，他其实就找医生就跟他说，你有息肉有切除，所以建议他明年再回诊。结果他下一次回诊是10年，大肠镜一坐进去，一大颗的肿瘤就已经塞住了他的肠道。那皮脂腺瘤本身哦，它就是一个像一个所谓的恶性的一个肿瘤的一个表征的一个现象，哦，在这个皮肤的上面。那这种基本上来讲呢，你发现有两个肿瘤在皮肤上，哦，皮肤的这样肿瘤，那还没有到恶性的程度的时候，你就要怀疑是内脏是不是有同样的问题。那我们常想到说，有一个叫做 Muir-Torre 一个syndrome症候群，就是莫尔托雷症候群。这个症候群呢，就是皮肤表面有一些小小的一些肿块之外呢，它可能跟肠胃，最主要是肠胃、结肠、大肠。甚至上我们所谓这个肠胃的器官可能有肿瘤的相关性，结果真的去做一些检查之后，发现它在结肠的位置就发现有这个肿瘤的形成，还好去切片发现是一个原位癌。所以我们知道皮肤表面要是说这肿瘤啊常常的一个发生，那你要晓得它跟肠胃是有相关性的。那我们知道很多的皮肤肿瘤它本身的症状啊不明显，但是反反复复而且快速的形成的时候，一定要去检查这个肠胃的症状。好，那同时间我们阿胖老师的香味出来了，好香，很香哈，就是这时候原则上只要它的香味出来，而且它是完全没有跟其他的烹煮，等会只要一点点的量，我们放在我们的锅面上就有效果。然后这时候花椒，花椒，哇，就像那个画龙点睛哦。我跟你讲，川菜馆子就是这两个香味，就这个香味，对对。然后这我们就可以关掉火，然后呢，我们来看看我们旁边这一锅。好，基本上啊，它把原始一碗这个牛肉面分量的汤啊，对，让我们的蔬食把它的口味。降低然后不然外头红烧牛肉面哦真的太咸哦，然后含钠量太高，对，然后你可以看到大量的膳食纤维，然后多样的食材也让它整锅变得非常的丰富。那这时候呢看季节，绿色的食材都是可以适合的，有咬劲。好，芹菜，对，芹菜。那我们最后刚刚那个双椒油再给它淋上去，对，然后这些烫下来它一沸腾，对，满就翠绿了，熟了，它基本就是最后确定要上桌之前，我们把我们这上面完全炒过都没有去卤过的这个香味，对，双椒就直接把它铺上来。哦，好，它的焦香就做到，对，而且这样子整个就很丰富的一锅上桌。好，那我们就来上菜哦。真的很好吃哈，这个虽然说是麻辣哈，但是这个辣感觉是不会太辣，麻麻的。像我这种不吃辣的人，吃了都觉得很棒哈。那因为我们今天是在讲大肠癌哈，刚才讲说红肉可能是大肠癌的致癌因子之一哈，本来看到还很担心，后来原来阿邦老师放了这么多的蔬菜哈，马铃薯哈。那这个原来是我们这个面呢，就变成这个芽菜。我想这个变成这个非常健康的蔬食哈。那讲假鱼假吧，嘛搞些菜咖哈。我觉得这个是标准的啦，就是用这些蔬菜水果，好让对我们的大肠的健康是非常好的。我想这样是健康的一种饮食哈，好的牛肉的吃法哈。所以我们今天在讲这个大肠癌哦，我们就必须要提一下，其实大肠癌90%是从大肠息肉转过来的。只不过呢，大肠息肉有好多种形态。各位，我们看这个图板上面有这种四种形态，一个叫做腺瘤，一个是发炎性息肉，一个是增生型，一个是青年型的息肉。肠胃科医师在看这个的时候，假设我不确定说你到底是哪一种型，那么我们还是会切下来送病理科做化验。OK， 好，那这四种里面真正以后会变成大肠癌的，事实上就是左上角这个 OK 腺瘤。假设是腺瘤的话，以后变成大肠癌的风险就大。OK， 好，那假如说我们看到这个，我们怎么处理哈？一般来说，其实我们会拿一个器械，一个管子出来，把它夹掉。对，那夹掉这个是在做大肠镜的时候，同时就可以处理的。对，在大肠镜的时候，我们同时切除掉了。好，那今天有把这个器械带来了哈。哦，这个器械说穿了是很小的一根管子。其实我们做肠镜是一根比较黑黑的长长的管子嘛。那我们从肛门口进去看，看到这里有息肉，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请护士小姐呢，把这个管子从我们内视镜中穿进去。OK， 穿进去，穿到位置所在呢。好，那我们就会请护士小姐说，好，那请你把假设是定位好这里。对对对。
那这个时候呢，请林官把小指头借我一下，好，小指头，对对对，小心不要把剪断哦。我把鞋又穿上去，穿上去之后呢，要切掉我的小指头吗？好，这样用力一夹，好，那后面呢，这边会通电，对，那我们就把这个鞋又切除掉了。它是电流切的，这里会接一个电哈，切下来。那切，因为只要比较大的鞋肉，一定要接电流才切得掉。味道会出来啊？真的会冒烟，真的会冒烟。当然现在有一种新的夹子哈，我们叫做冷切哈。那冷切就是不接电的。那它用什么切？其实它因为它比较锐利，它直接啪啪啪就把它，等于是像刀子就把它切掉，像剪刀这样子剪。没错没错，那种好处是哈，比较不会造成息肉切除以后的出血的现象。OK， 所以对于比较小的息肉，我们就会用那种方法。可是无论如何，你一切它都是一个侵入性嘛，对，所以它事实上组织会有需要愈合嘛，对不对？会。真的太大的时候，我们会用一个夹子哈，把它啪夹起来，等于像止血钳一样把它夹住，那这样就不会再出血了。OK， 好，其实像这个，像这个就是前天在我们诊所的一个病人哈，他61岁，他常年因为糖尿病，他就在医院追踪，就最近呢做粪便潜血，发觉是阳性的，那就要做大肠镜。但是医院各位知道，最近因为 COVID-19 的关系，整个降载，然后就转到诊所来做大肠镜。我们看切下来一坐进去的时候，哇，这么大一颗息肉，这颗3公分哦，3公分、哦，那我们立刻就用夹子把它夹住，就是这个塑胶管呢，就是我们刚刚拿的这个夹子的这个位置，大家觉得说，那个到底那白白的管子是什么？事实上就是这个，就是这个。所以它伸出来以后，啪把它夹住，那我们后面一接电，啪，整个就掉下来了。那掉下来之后，再把这整个息肉呢拿出来，我们送去化验。但是当然我们从肉眼看，这个呢大概是腺瘤，没有错。因为它我们从上面的它一些血管的分布，我们约略可以分辨出是什么，但是最后。病理组织到底是什么，还是要靠病理科医师给我们最后的答案。那我请教一下周太医哦，中医对于大肠的调养或者大肠癌的这一个照顾怎么看？对，是有些时候我们要用中西医治疗，但是也加上营养的调理，有些人是格外的重要在肠道的地方。像我们有个病人，他是一个71岁的妈妈，他是刚好是切除了大肠的腺瘤之后，话说也奇怪，他就开始。很不喜欢吃肉，很不喜欢，这不知道是因为心因性的还是生理性，他就每次闻到荤东西，他就很恶心，很想吐，食欲不好，甚至吃不下。那开始他就变吃素，那也方便，他就是在家里帮小孩子煮完荤食，老公煮完荤食之后，他就开始吃全素。但是他吃全素之后，其实他的血液检查报告倒也还好，略低一点，但是他就开始他头昏眼花，他开始手脚无力，站也站不稳。那这个经过了一两年，我们一直跟他说，你一定要吃点，比方。蛋白质荤的不要只吃素的蛋白质植物性蛋白质，可是有一种坚持是你说你的我做我的，就是说我不是说你老公是讲的病人，就怎么讲他都讲不通，他就说不行，他每次一吃到荤的就会非常的恶心。那这时候我们就跟他调他的一个营养方式，因为他真的很缺蛋白质，那于是其实我们昨天晚上吃的就是阿邦老师的一个方法大杂烩，我们就跟那个病人说五谷杂就跟我一样，就晚上吃东西你不要去管只吃青菜和肉，你把青菜还有一些植物性蛋白，还有一些豆芽菜，还有菇类，还有多糖体紫菜，有些蛋白质氨基酸放在一起去大杂烩煮，你不要让这种素食者呢吃很单一的食物，你用五谷杂粮大杂烩的方式让它的营养开始出来。那说为什么要这样子处理，因为其实肠道的老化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中医来说肠胃道它跟什么有关，我们在五行相生相克来说，心为脾之母，就说你其实脾胃不好，你心因性心情不好，心情压力，你脾就不好。好，肝木又克脾，肝又克脾，你的压力很大，很容易暴躁易怒，你脾也不好，所有东西都是跟脾胃有关。所以像你的胆汁消化液，为什么很多老人家都说他老了以后都吃不起肉，吃肉都很不舒服，因为他消化液
胆汁分泌，因为心因性情绪老化都慢慢变好不好了，所以肠不好人也老化。再加上你不要觉得说只有说肠子老化人就老化，其实你脸也会老化的。肠胃不好的话，第一个其实胃经往上，从乳房走到喉部到脸上，其实你第一个下垂松垮的就是你的一个八字纹都会跟着老化下去，所以肠道老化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请教新门医生，有一些患者，有一些观众朋友会问，他明明息肉这个检查的时候就把它切了，可是怎么最后还是得大肠癌？他的重点就在有没有在回诊啊？因为这件事听起来好像很乍听很合理，但是其实实际上真的遇到很多他就是不回诊的人。我之前在门诊印象蛮深的是一个女性，她其实还蛮年轻的，她是因为已经知道自己是大肠癌了，所以来做营养上的调理。她其实就在门诊中，她就其实有一直在跟我们叙述说她这个过程她觉得非常的后悔。我们在门诊很常看到那种早知道当年怎么样，早知道当年怎么样，为什么呢？她其实在十年多前的时候，她本身是一个上班族，那他们公司都会安排一些体检。有一次她是年轻的时候，她就选了一个大肠镜，当时选了大肠镜检查的时候，她其实就找医生就跟她说你有息肉有切除，所以建议她明年再回诊。好，听起来明年也好像很久后，结果他下一次回诊是十年。为什么？其实我跟你讲，这个真的你不要觉得不可思议，真的很常见。因为他后来当年后就结婚，结婚后生子，你怎么可能做大肠镜嘛？接下来小孩子要忙，一忙到有一天，他突然觉得说奇怪，他最近不知道到底为什么一直都大不出，顺利的大出便来。后来就去药局拿药，就拿的药越拿越重，那个药师有一点警觉，就问他说你为什么会这样？后来一听他叙述之前其实有息肉，没有去回诊，就赶快叫他回去。整个加起来总共隔了十年，那个肠胃科医是据他的转述，肠胃科医是说他的这个大肠镜一坐进去，一大颗的肿瘤就已经塞住了他的肠道，直接就是应该这个也是剪不掉，就是直接是所谓的大肠癌，甚至要准备开始看所谓的分期哦。所以其实大肠镜因为它是个侵入性的，对，再来就是它有些时候有些人是做没有无痛的，对，它的不舒适感是有的，所以很多人会觉得说我们一年一次五年一次好像是很合理的哦，可是实际上它的执行上确实会有遇到一些问题。那然而到底什么时间的你应该要开始考虑做大肠镜？因为大肠镜还是我们目前对于大肠癌的一个确定的预防上很有效，跟它可以直接看进去，任何问题可以马上处理就可以尽量处理。基本上啦，如果说你是一个完全没有家族病史，你没有特殊的身体状况，50岁以上再开始做检查就可以了。然而有一些特殊的人，其实你可能年龄层是会要提早的。像我刚刚说那病人，其实我猜他是有一些家族性的问题，因为他非常早就发生息肉，也可能是饮食上的问题。比如说你家里有人曾经有得过大肠癌，就是有家族病史，或者怀疑有一些遗传的问题的话，40岁以上就要开始做，或者是你可以看家族里头发生最年轻的个案的前十年开始做。好，所以如果你们家里有50岁就发生大肠癌，你可能40岁就要开始做。那还有一些更特殊的，我建议如果你有类似的状态啊，其实它很复杂，所以你就是如果你家人有，你就直接去肠胃去你的家人在看的肠胃科医师直接咨询。例如像这种家族性腺瘤，它有时候是一切进去，哇，整个肠胃道好多颗息肉，这种通常癌化机会很高。所以你看他做的年龄哦，青春期，代表是非常早的时候就青春期耶。对，因为他的癌化机会是高的，所以他们这种型的是非常特殊的年龄。那当然还有很多不同的这个，比如说我们刚刚提到的溃疡性结肠炎，它会在不同的时间做。所以当然真正开始做的时间，如果你有肠胃道相关问题，你有家族史，那我就建议你要跟医生咨询。那如果一般的人是50岁开始，或者你做完胃镜做完大肠镜之后出现什么问题，要多久回诊？第一件事情就是他看到你的息肉的量，假设你的量小小的一颗看起来没什么伤害性，3到6年再回诊，跟正常人可能没有差太多。可是如果你的这个息肉，如果医生告诉你说你一年后要回诊，你就要提高警觉，代表你的这个息肉可能长得比较凶一点点，比一般小可爱的息肉来的凶一点点。所以比如说有一些这个你的这个那个尺寸比较大，好，或者它的颗粒数比较多，或者它的形状比较不好，其实是一年就要再回诊一次。好，那有一些人的癌症，这个当然大家都可以理解，他需要一年做一次回诊。可是总而言之，就是我觉得当你做完大肠镜，不管你的答案是什么，你记得一定要多问医生一句话，请问我要什么时候回诊？我觉得这样最正确。我想补充一下，说让大家比较好记了哈，因为这么多的表格大家一定很不傻傻哈，其实就记得1、2、3。你现在有息肉，那你到底是明年就做，一年就做，还是2年再做，或3年再做？好，第一个原则，假设你是腺瘤，然后大于1公分，或者你现在腺瘤整个肠子有3颗，
或者这个是一种细胞分化非常不好，已经接近癌症了，明年一定要再做，那就是一年。那第二种状况是你是腺瘤，可是呢小于一公分，它颗数也没有大于三颗，那你就两年。第三个其他状况你都三年后再做，这样很好记，一二三，好，所以这个是不是腺瘤最重要啊？腺瘤就是这么大颗又那么多颗，或者已经分化非常不好，你明年一定要再做，因为我们现在每次在追踪型，他说明年再做，很多人说哦，那个喝那清肠药水很痛苦，对，我想再拖一下，没再拖了，再拖就跟新梅刚刚讲，为什么我明明就切了，就最后还是得，就是因为你们回来没有回来追踪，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那接下来哲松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哦，今天我们要来烧海鲜。对，我们今天用的是鲑鱼还有干贝，我们来做一个比较健康版的海鲜料理。那锅中我加入一点油，我们先把我们的姜片，好，我们的锅中有爆姜片跟蒜末，蒜末给它进来，然后呢，我们的葱段也可以爆香，对，新香料先让它进来。我们今天食材哦，这个很简单哦，这个常见的鲑鱼，今天还有干贝、干贝、蛤蜊。师傅这一碗是冬瓜，冬瓜，那你事先有做前置作业？对，我先用电锅稍微把它蒸一下。那因为冬瓜大家知道比较难，这个比较难熟，你在烹调过程中你可能比较没办法煮入味，但是其实冬瓜你稍微用电锅把它蒸一下，让它变成一个冬瓜的高汤，那等一下在入味的时候其实会加速它的一个速度，那整个的纤维在你消化过程也会比较好，这样子。这么多息肉的病人哦，实际上要想到肠胃道的问题，一切就是一个二期的一个大肠癌。一年前的时候，他其实就去做了一个检查，他的前血反应是三个加，他就非常坚决，这一定是痔疮。直到最近的时候，一做不是痔疮，是个大肠癌。就冬瓜水分很多，纤维很多，然后蒸熟了很鲜美。所以你事先蒸熟，把它这一个处理好，或者如果蒸比较多，也可以放冰箱哦，当做备用的高汤。没错，然后我们鲑鱼，我们就下锅稍微煎一下。好。所以其实蔬菜高汤或者各种高汤做得好的话，很多时候你上菜就会快，就会快，而且是相对的也比较健康。那你在调味的时候，其实你就不用过度的去调味，用它一个自然的一个高汤来入菜这样子。好，那这时候我就会把番茄先进来，番茄一样切块，对，让它稍微炒一下，接触一下这个锅子跟油脂，因为我们鲑鱼本身油脂含量也很高，对，但是它是属于好的鱼油的部分，对，那我就先让这个番茄触一下锅子，然后呢，我就会把我们的这个冬瓜，我们切大大块，高汤下来，对，就这样子让它煮滚一下。好，我们盖上锅盖哦，烧它哦，让它煮滚一下。煮它的同时，请教一下赵医师哦，刚讲大肠息肉要特别注意，那皮肤的息肉呢？事实上，有些人的体质好像也会反复的长。对，其实长息肉是一个很常见的皮肤疾病。那刚就是前面几位医生所说，对不对？一颗、两颗、两颗、三颗，其实大家是。说哈，第一个看它形状嘛，那肠胃道里面让大家去小心，但基本上都可以去做一个观察。可是皮肤科呢，一颗、两颗、两颗、三颗也 OK， 尤其在外面。那我们所谓的皮肤的息肉，就是一种软组织纤维瘤。那台湾话说蓝成拉吧，蓝成拉就多余的肉嘛，对哦。那说来这几颗其实就是美观的问题。但是呢，假使你今天哦长了很多颗，哇，这个哦好多颗，50颗、100颗，甚至呢密密麻麻的大大小小的纤维瘤。很多常见在脖子嘛，我们弯曲的地方，甚至腋下，甚至我们的胯下，那加很多颗的时候呢，事实上其实它可能就不是只有美观的问题。那我自己有一个病人啊，她是52岁一个女性，她本身是一位医师的太太，那本身她就乳房肿瘤二期，而且做完治疗什么都很好，因为人生的改变嘛，对，所以她觉得要漂亮，以前不在乎这个脖子这么多颗这些，她这其实就跟这个一样，而且非常多颗，那她觉得她要来把外观要改善漂亮。他就来看门诊，门诊看了之后呢，他跟我说他脖子这么多颗，想把雷射打掉。其实这种雷射打掉就干净了，绝对没问题。可是他跟我说他的腋下也很多，大大小小，实际上看的真的还是有点恐怖。那包括他的鼠蹊部，同样都有这么多的这个息肉产生。后来他说，他除了这个之外呢，他觉得他人哦，
都一直没有精神，而且呢，他觉得有时候会头晕。那实际上看这么多息肉的时候，因为其实我以前在医学中的时候有两三个例子，就是说这么多息肉的病人事实上要想到肠胃道的问题，是不是有息肉的产生？所以我请他去做一个大肠镜检查，就没想到他里面在大肠这个五六颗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一个息肉的产生，一切就是一个。二期的一个大肠癌，所以说呢，你看一切都二期了，而且他只是头晕而已，也没什么血便，就是头晕。那后来他发现这个问题之后，赶快去做检查之后，去切掉所有的息肉之后，那表面的问题事实上其实都可以去控制。所以我们常见病人说皮肤表面的问题美观的问题处理都是简单的。最重要就是内在的问题要去注意。好，同时间我们的哲松师傅这一个冬瓜烧，对，他也滚了。然后我这时候我们带多一点点的这个云耳，比较脆口的部分给他进来。然后我们来做一点简单的调味，因为我们等一下带的蛤蜊跟我们的干贝，它其实它熟的时间会比较快，所以我们就一点点酱油膏进来，简单的酱油膏。然后我今天用的是一个茄汁哦，番茄的一个风味，比较适合现在一个天气。然后一点点的乌醋，好，酱油膏、茄汁跟少量的乌醋跟白胡椒，白胡椒粉。我们先把调味这个先调了，然后最后再放上蛤蜊干贝。对，少一点点的糖，少许就可以了，然后让那个味道稍微中和一下。那我们开个火，好，让它拌炒。对，稍微拌炒一下。然后这时候我就会把我们的这个海鲜干贝，我们把它铺在它上面。铺在上面，然后。蛤蜊也给它进来，那就会很满满的海鲜。然后我们盖上去，蛤蜊开了，这锅就完成了。好，我们最后蛤蜊把它烧开其实这一锅料理就好了。对，淋上香油。蛤蜊。好，那我们就来试吃这次用的是白肉了，好，所以鱼肉。那再加上又有黑木耳，又有番茄，又有冬瓜，好像蛤蜊这个白肉哈，这整体来说对肠子是非常好的。那我们今天在讲大肠癌我想提一下说肠癌的分期哈，癌症都分成四期，但是大肠癌特别我们有一个零期，假设是零期的话，就表示息肉就算零期吗？息肉其实还不算是癌症，它就是息肉，它还没有变真正的癌化，真正的癌化的话，它这个就是息肉已经变癌化的时候。它又只局限在黏膜的话，就叫它零期。那个时候不用开刀，我们用内视镜把那块有问题的黏膜切掉就可以了。OK， 所以内视镜内科医师就可以处理了。但是假如说再坏一点点，变成再进入到黏膜下层，这个就到一期了。好，那假如说到第二期呢，是已经侵犯到肌肉层。那到第三期是什么意思？连外面的淋巴都已经侵犯到，淋巴都侵犯到，就叫第三期。那第四期一般讲就是远端转移。那我们看下面因为为什么分期这么重要？会跟你五年的存活率有关系。我们看五年存活率，假如在零期一期90%， 非常的高，几乎都会好。可是到一旦到第二期的话，就剩70%。到第三期只有50%。那到第三期，一般因为淋巴已经有侵犯到，表示癌细胞已经往外扩了。这个时候是一定要做化疗。甚至有人说二 B 比较后面的也要做。要看外科医师当时切下来的判断。那到了第四期，当然已经散到全身去。那散出去最常散的是哪里？因为肠道整个血液一出来就直接到肝脏所以第一个，因为肠道的血本来就经由门静脉会到肝脏，所以第一个会被转移的就是肝脏。那肝脏的血出来回到心脏再出来就那就全身了。肺部第二个因为就经肺部先循环到这边，那再来就全身骨头、脑部都会有。那我们今天来讲一下最近因为我在大概前两年，在2018年的时候，跟这个余苑琪小姐刚好在有一个节目同台，也是在讲大肠癌防治。对，那因为她是2014年就大肠癌三期开刀切除，她当时化疗12次。对，好，她很辛苦。那2018年当然她说她那时候生了一胎了，她在讲大肠癌防治。可是2019年她很勇敢又生第二胎，为什么这样说？因为妇女在怀孕的时候，因为胎儿总就是一个。foreign body 是外来的东西，所以他要把自己的身体的免疫力下降。免疫力下降的时候，就可能会让这癌细胞就开始作怪。所以说非常真的母爱非常的伟大。那生完第二胎之后呢，到了2020年就扩散，肺部跟肝就整个转移了。所以他又开了几次的刀，然后这一次又化疗18次。
就化疗18次，所以这已经是进入到第四期了。好，那到今年听说他的肝肺淋巴又出现转移，目前治疗中。那真的是抗癌的斗士啊，我们希望说他能够抗癌成功。不过我这边还是要呼吁说，我们今天事实上在讲，就是说大肠癌是除了遗传之外，在饮食上面还有体重，体重控制好，饮食控制好，还是可以预防的。那否则要早期诊断。那假如说太晚的话，最后进入就化疗，无限的开刀这样的循环，这样就是比较可惜。真的，那我请教周探医哦，江湖流传说放臭屁就是大肠癌的警讯跟前兆，这个绝对是错误的，因为其实如果说你大肠癌的话，可能是会有臭屁，对不对？但是你有臭屁，你不等于说你有癌症的问题或大肠癌的问题。但是我们想要屁的话，其实医生跟大家想的是不太一样。像我每次我在捷运上或者在路上听到有老先生或老太太，他从过去，他一边走路一边放屁，你会觉得哎呦，怎么那么没礼貌？其实我们都心里很感动，这老先生人真的很健康，他居然能第一个能走路行动自如，且他的肠胃道真的很流通，是 OK 的。但是偏偏我们的病人不这么想，像我们有个病人，他是53岁，一个国小老师，然后他就来找我们看便秘，他便秘很不舒服，肚子很痛，吃软便都很 OK， 可是我就觉得说，你为什么都这样？他就过了几次问诊之后，他说他绝对不放屁，在上班的时候，即便是没有人，他都很驚，他偶包非常重，不放屁。他说你这样不行，其实肠胃道会有问题。那我们就随口说一句，你最好去做大肠镜，就一转诊。他其实他是多发性的一个大肠息肉，他割了11颗息肉，但是其实他在7、8年前他也割过9颗过，所以他是多发性息肉体质的。那我们刚说你这样，其实之后如果更年期之后，你可能会有一些大肠癌的问题。但你说到屁的这个问题，除了说大肠癌是有臭屁的问题，其实没有之外，其实它跟吃是有关的。如果你很喜欢吃一些十字花科银朵类东西，像洋葱或山药、南瓜，你也比较容易或肠那个。不好消化的牛肉都是比较会有产出比较味道比较不好的屁，像哲宗师傅他用的这些东西是很好吸收很好消化，像冬瓜或像海鲜，这番茄它是比较没有银朵类东西的话，它比较味道会比较轻点会比较好。那其实有一些部分来说，其实脾胃和肠胃的肺也有关系，如果你的肠胃道消化不好，其实你呼吸换气不顺，你也很容易会有屁的臭味产生的。那我请教新美医师了，另外一个观众朋友常常觉得有困惑的是血便或者便便出血，那因为很多人老是会直觉的想到是痔疮，但是有些时候并不一定。我们一定要特别提醒这个出血其实肠道出血算是一个微少几个在这个大肠癌里头是还可以观察到的症状它分两种，一种叫做真的在肉眼上就看到血液这血液可能混着粪便，可能跟血液粪便跟血液是分开，另一种叫潜血反应。就比如说有些人50岁以上，其实台湾有一个算是政府的美意就是让你去做粪便潜血检查，你会看到前面写个 OB 这个东西就是指粪便的潜血检查那很多人其实因为其实痔疮啊这件事情在尤其久坐的人其实蛮多人多少是会发生的。那很多病人这个就分两种，有些人一出血或潜血反应就立刻去找医生，另一种人就会抱持着一种算是试试看吧，应该是痔疮吧，因为我真的有痔疮过，然后就一拖就拖过那个时间。我之前其实就有一个病人，他就是属于这种状况。他在1年前的时候，他其实就去做了一个健检，健检头的时候，其实他的潜血反应是3个加。好，然后呢？那时候我记得他来找我的时候，就顺便给我看这个报告，我就立刻跟他说，因为前些反应绝对不代表就不一定只有痔疮这个可能性，最理想的方法可能找肖医师、肠胃科医生，一定得去做大肠癌去厘清。他就非常坚决，他跟我说没有，你不知道，我这一定是痔疮。好说歹说，接下来就疫情来了那疫情来了后呢？那时候他因为疫情期间其实大肠镜是完全不能做的他觉得他可以做的时间是在疫情的时间，我不知道是不是一种心理上的感觉，就故意说我这样就拖。过去，直到最近的时候一做其实不是痔疮，是个大肠癌。我们今天讲完的区分，并不是希望大家看到之后就觉得自己是痔疮或一定是大肠癌但是它有一些大方向区分是可以看的。当你扁完的时候，你其实可以转过头先去，不要急着冲掉，先去看它的这个粪便的状态。大致上说，痔疮会跟你的粪便有一点距离的血液，它是鲜血型的，它可能不会痛，然后它可能跟你的粪便是有点分开的。那你知道大肠癌通常是长在我们的肠道的里。
头，所以它往往可能跟着你的粪便在制造粪便的过程就混在一起。有些人粪便是纯黑色的，或者是深黑色，另一种就是上面裹着血液或黏液的感觉，这种当然比较像大肠癌。另外呢，因为痔疮它其实的一个位置就在这个局部，所以有些人会痒啊，有些人会痛啦，有些人这个会看到这样子的症状，或只有上厕所才有，它就是痔疮。然而大肠癌我们知道，因为它会让它持续的出血，或者它会造成一些肠道的表现，所以如果你有出血反应，合并你有全身性的症状，例如说贫血所造成的晕眩啦、喘不过气啦、疲倦啦，甚至体重减轻啦，再来你肠道出现一些症状，以上有出血加上我刚刚说的各种症状，都不要等哈，这个绝对可能不只是一般的痔疮喽，应该有可能有肠道问题了。或者你自己没有判断能力的话，你就要寻找专业医师看诊的专业意见。好，谢谢医师的分享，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分享。我们今天分享了健康好料理的食谱跟做法，也都会PO在年代MATCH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还有 LINE 跟 Telegram 的官方账号首页。那我们影片也会上传 YouTube 官方频道，欢迎大家扫描 QR Code 直接按订阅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时间准时再见，谢谢，拜拜。